最扎实的部分已经在影响东半部的外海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台风中心其实是非常扎实的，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双眼墙的结构。这个台风目前正处在一个非常强的状态。强台康瑞暴风圈已经在周三晚上9点正式出陆，也就是暴风圈即将笼罩整个台湾，以每小时20公里持续往西北方向前进。周四全台风雨明显增强，可能要到周五白天出海后，对台湾的影响才会减弱。台湾附近各海面的风浪都可能会来到5到7公尺左右啊，尤其是在台风中心即将接近的部分，甚至有可能会出现12公尺以上的浪高。7级风，暴风半径320公里，如果按照路径登陆台湾，就会成为近28年来袭台暴风半径最大的台风。因为上一次有7级暴风半径300公里以上登陆台湾的强台，已经是1996年的赫伯台风。整个东半部地区都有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豪雨或是超大豪雨，另外北部的山区，另外在整个西半部的山区也有可能会出现局部的豪雨或者是大豪雨哦。根据气象署统计，周三截至晚上11点，各县市累积雨量以宜兰鸳鸯湖测站295毫米为最多，其次是台北市擎天岗290.5毫米，新北市水利署火烧寮测站也有154毫米。而不止下雨，康瑞台风所带来的风势也不能轻忽。目前观测到的最大阵风兰屿已经来到17级以上了。明天晚上各地的风力就不只有沿海才是比较大的。强台康瑞来势汹汹，而且登陆台湾之前，可能还会持续增强长胖，全台都必须严加戒备，做好防台准备。民视新闻综合报道。